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次咧 YouTube 我哋又見面啦喎。咁今次咧我嘅拍檔咧就係我家姐Lisa。咁咧佢喺美國 LA 特登飛過嚟呢度。咁我哋一齊去聚會，我哋嘅13年冇見面嘅啦，係啦。咁咧今日咧為大家演唱一首咧就係張惠妹嘅《聽海》，希望大家中意。OK，thank you。谁先告诉我，今天海是什么颜色？夜夜陪着你的海，心情又如何？灰色是不闪烁，蓝色是忧郁，而漂泊的你，狂浪的心停在哪里？谁先告诉我，今夜你想要梦什么？梦里外的我，是否都让你无从选择？我就这一颗心，整夜都闭不了眼睛。为何你明明动了情，却又不靠近？听海哭的声音，看似追随又悲伤到心，却看不清晰。一定不是我，至少我很安静。可是泪水就泪水，也都不伤心。海哭的声音，在片海里面也太多情，却被知道天明。写封信给我，就当最后约定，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，是怎样的心情？多謝大家，咁希望大家喜歡啦，咁就唔係最 perfect，咁就希望大家都欣賞啦。OK，記住點讚同埋subscribe，下次再見。OK，拜拜。